老外准备了一个陶罐，把烟花点着之后就扣了上去，只能看到在罐子底部冒出了一股浓烟，除此之外并没有其他的变化。这罐子的温度非常的高，而且内部也已经被熏得变了颜色，哪怕是一个吃剩的西瓜皮，老外也不放过，还是与之前一样的操作，把西瓜给扣在了烟花上。西瓜皮的底部窜出了一缕一缕的火星，最后发现西瓜皮的内部变成了黑色，里面的温度也是非常的高。实际上，这种烟花的威力还没有完全发挥出来。这一次，老外又准备了几块铝板，把点着的烟花对着铝板进行灼烧，在上面还产生了许多火星。就这样加热了一段时间，发现铝板竟然被烧断了。看起来就好像是喷枪一样，那如果换成这么一台显示器会怎么样呢？老外就准备实验一下，把显示器放在了几块砖头上，当被点着之后，从下面产生了明亮的火光，许多火星都被显示器的屏幕给反弹了回来。显示器的背面没有什么变化，前面的屏幕已经出现了很大的一个洞，又拿来了一个烟花继续进行加热，这一次显示器直接就被烧穿了，背面的塑料也燃烧了起来。看到这样，老外反而觉得非常的满意。